後來因為中東的戰爭影響到塑膠製品的生產，國內有不少業者祭出着公告，請消費者來買物件愛家己紮塑膠袋啊。另外，美食的大賣場來宣布，包括着保鮮膜、糞掃袋啊等等，總共10項的塑膠用品，一張會員卡只會當買一組。啊，那全聯、家樂福等等的賣場，因為目前也有庫存，所以暫時未限制。去大賣場買物件，看這區有打一張廣告，每一張卡干會當買一組是啥物物件才搶市？原來攏是塑膠製品，因為中東的戰爭，石化原料欠貨，連帶影響國內這個塑膠製品嘛欠貨，未少人收錢要搶，就驚講短時間內生活受到影響。大賣場嘛提出因應的辦法。美式賣場的措施包含保鮮袋、保鮮膜，還有清潔袋等等，每張會員卡都限購一組。在現場看，大部分的塑膠製品會員攏有，是講業者表示講，為了確保會員能當買到商品，3月27起，總共有10個品項未當期買。覺得這樣的措施怎麼樣？可以啊，那本來就要限塑啊，為什麼要囤貨？而且這個是戰爭因素影響的，又不是長久性的、一時性的而已啊。會覺得受到影響嗎？好像還好，因為平常很少用塑料袋，都用環保袋。那其他賣場像全聯表示講，目前整體經費正常，無實施限制。家樂福嘛回應講，目前有庫存，嘛無限制，嘛無要起價。愛買是講伊貨量計數攏真穩定，嘛無人咧收錢買。要毋過銷量確實有成長。經濟部嘛說明講，甲部分的塑膠包裝材料業者有協調過啊，產線的量能會當依照需求隨時恢復生產。有人反映講，叫無回問題，主要是甲國外經營有關係，會加強市場的稽查，防範囤貨甲烏白起價情形。Hello， 我是張新文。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